穿越海贼世界，你成为炮灰海贼团团长。恶魔果实能力者路飞想要加入你却直接将他踢下船，只因你觉醒了海贼职业系统，想要获得碾压四皇的能力，必须严格遵守夏国劳动法，把海贼职业当成一份朝9晚5的工作。而现在的路飞只有8岁，属于童工，并且他的爷爷卡普身为现役海军中将，想入海贼这行就属于是祖上3代有案底。说完，你带着懵逼的基三兄弟转头就走，回到船上，你当即给船员立下规矩：咱们是正规海贼团，朝9晚5，每周日休息，下班时间和放假时间绝对不能参与任何海贼事情。就这样，你兢兢业业的上了10年班，期间已经把风车村方圆100里都给祸害个遍，一天都不曾旷工，身体强度已经达到了812，是时候该出去闯荡一番。临走时，你来到马奇诺的酒馆进行了最后的道别，然后彻夜出发，开始新的航程。毕竟明天9点还要上班，晚了怕是要迟到了。至于第一站，当然是斧王蒙卡驻守的163支部，那里没有高手，上起班来包稳的单3。第二天一大早，风车村酒馆前，一个戴草帽的小伙子询问马奇诺：“你今天是否来风车村上班？”在得知你已经离开东海后，路飞整个人都愣在了那里。这家伙怎么想？我马上要成年了，他怎么走了？而在另一边的卡兹镇，你看了一眼现在的时间，8点59分，刚好赶上今天的班。系统准时发布了今天的上班任务：拐卖儿童。你留下积极看船，你带着基本和基尔直接开始上班。周围的小镇居民也很是惧怕你，毕竟你们身上又是刀又是枪，身份还是海贼。但当他们看到你扶着老奶奶过马路后，他们纷纷表示你这个海贼人还不错。于是你立马向老奶奶打听谁家有小孩，然后拿出一篮糖果说你们是来送温暖的。见状，老奶奶立马带你们来到爱珍餐馆前，在路上还说着那老板娘的女儿有多爱吃糖。而在此时的爱珍餐馆里，蒙卡上校的儿子贝鲁梅伯仗势欺人，吃东西不仅不给钱，扬言还要把丽香抓起来坐牢，但被在吃饭的索隆给修理了。你一进门看到这情况，就瞬间明白，索隆即将要被抓到刑场暴晒半个月。紧接着你的视线定格在小女孩身上，索隆一眼就认出了你，他是赏金猎人，而你在东海每天不断的对周围的村庄实施暴行，悬赏金足足有1000万贝里。可丽香母女俩看着你却觉得异常的亲切，老板娘甚至开始幻想你能救下她的女儿，但老板娘也知道自己这想法有多愚蠢，希望这小伙子真跟大娘说的一样，是来送温暖的。贝鲁梅伯并不认识你，见你居然敢在这种时候进餐馆，直接全是压人让你滚。刚进来的你看都没看他一眼，径直来到了丽香面前。见到这一幕，贝鲁梅伯抬枪就指向你，你却是蹲在了丽香的身前，对身后那冰冷冷的枪管毫不在意，从篮子里掏了一把糖果放到了丽香手里，然后在小姑娘耳边轻声说道：“你也不想被他们抓走吗？那你愿不愿意跟我走？我可以保证你不被抓。”这莫名其妙的举动也是让丽香觉得很亲切，她竟然鬼使神差的点了点头。见状，那边的索隆表情有些呆滞，一个海贼来送温暖，这怎么想都有点不太对，不是说好的残暴海贼，怎么看起来有点温柔？这一刻，索隆都怀疑自己的情报是不是不对。不过在贝鲁梅伯看来，你丝毫不把他放在眼里，当即就是朝你打出了一发子弹。这一声枪响让索隆脸上露出了惊慌的神情，在别人开枪之前一点动作都没有，就这样的废物居然也值1000万贝里，你好歹躲一下。不过如今你在他心目中也算心生好感，他奋力向你冲去，想要救下你，可时间早已来不及，索隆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子弹打向你的头颅。这一刻，索隆心底里升起一抹愤怒，为什么海军就可以为所欲为，好人却要惨死在枪下？可就在子弹即将打中你时，你猛然偏了一下头，将子弹躲，然后你的脸上也是露出淡淡的微笑。那现在也算正当防卫了吧？旁边的索隆眉头皱了皱，一看你这一手就不简单。然而你说的正当防卫属实让他摸不着头脑，但索隆是看出来你好像想保护那个小女孩，自己只要拦下这个官二代，就可以让那海贼带着孩子先走。索隆想得很好，可他却没有想过孩子会不会被海贼给抓走。老板娘瞬间也回过了神，随后她的眼神不断示意让你快走。见你竟然能躲子弹，贝鲁梅伯就准备清空弹夹。就在他开枪时，索隆不顾一切地朝他扑去，嘴里说着赶紧带孩子走。可听到这话，你不但没有离开，还转身面向后方的贝鲁梅伯，接着对他露出了一个笑脸。还没等他再次开口大骂，你抬起就是一脚向他踢去，直接将他整个人都踢成鸡腿。说实话，你早就想干他，但如果直接干那就是寻衅滋事，这绝对可不行。如果说你先对我动手，那我就是正当防卫，到时候下班系统给我双倍工资，这都是你上了这么多年班总结出来的经验。可这一幕看得大娘人都傻了，她实在没想到面前这温文尔雅的小伙子这么暴，他不是送温暖吗？怎么送着送着送走一个人？一旁的丽香也是察觉到了不对，眼神害怕的看着你。然而你再次露出温和的笑容，紧接着用最温柔的语气说出：“我是海贼，我本来就是拐卖你的。”说完，留下3位群众一脸懵逼，唰的一声带着丽香消失在餐馆中。与此同时，老板娘也是反应过来，语气极其不确定的说着：“刚刚我的女儿是不是被海贼拐走？”索隆那早就已经饱受摧残的脑，如今也是再次挨了重重的一击。他在反复思考刚刚的情况后，终于是得出了一个结论，自己好像被他给骗了。那家伙是海贼，我居然会相信吗？索隆看着哭成泪人的老板娘，心里也是暗自下定决心，说什么也要把孩子救回来。此时海军基地的广场上，蒙卡在得知自己那废物儿子被海贼给打，直接出兵对你进行围捕，反而对那些丢失孩子前来报案的镇民不管不顾，以各种理由开始遣散镇民。可当看到海军出兵时，还是有不少人跟在海军身后，期待自己的孩子被解救出来。片刻之后，太阳马上落山，你和手下身后跟着10几道矮小的身影。你看了一眼时间，马上就要下班，赶紧吩咐基本和基尔开始装火。可就在此时，一个一头绿毛的家伙冲了出来，对着你这边拔出了腰间的长刀。海贼们，放下那些孩子！看着突然出现的索隆，基本和基尔停下手中的动作，倒不是听话说放就放，实在是拎到船上一会下班还得
得给他们扔回来。此时火力输出王基尔直接开口对着索隆就是国粹，索隆当即不再废话，朝着你们这边飞奔而来。可刚冲到一半，一群穿着海军制服的人直接给路挡得严严实实，甚至还扛着大炮，身后跟着10多个妇女。当看到孩子后，那些妇女的怒骂声立即响起。蒙卡没有理会那些叫喊的妇女，看着你脸上露出暴怒的神情，如今也算是仇人见面分外眼红。然而索隆见海军到来也是停下了脚步，不过接下来的一幕直接让人大跌眼镜。只见蒙卡也不管你身边的孩童，当即下达命令向你开炮。一旁正准备看好戏的索隆瞪大眼睛，本以为海军会是解救孩子们的神兵，可现在却成了挥向他们的屠刀。索隆挥刀拦下2枚炮弹，不过在这漫天炮弹的情况下显得无济于事。那些孩子害怕的闭上了眼睛，不敢再看那飞来的炮弹。持续的爆炸声足足2秒半才停下来，不管是索隆还是开炮的士兵都不敢朝这边看。偌大一个港口，只能听到那些母亲们绝望的气声。不过全场只有2个人瞪大了眼睛，一个是蒙卡，一个则是丽香。丽香亲眼看到在炮弹即将袭来时，你举起手中那个枪，对着天空中的炮弹连开数枪，将那些炮弹全部在空中打爆。相比于他，蒙卡眼睛瞪得更大。刚刚他也是亲眼看到了你打爆炮弹的全过程，只觉得自己是不是眼花了？对面一个悬赏金1000万贝利的家伙，怎么可能有这种实力？他的喊声也让周围安静下来。孩子的家人缓缓转头看向了前方，所有人都有些呆滞。那边的孩童们毫发无伤，当他们看到你正在缓缓收枪时，就已经明白。在得出这个结论之后，索隆的心里也是矛盾到了极点。海军下令杀光所有人，可海贼却出手救下了那些孩子。这世界上真的还有善良与邪恶之分？海军真的是正义的吗？这一刻初出茅庐的索隆开始意识到了什么，但他也知道，虽然你救下了那些孩子，也只是不想自己的钱包受损。就在所有人都没有动作的时候，索隆已经是一马当先的冲向了你。如果自己能直接把这家伙干掉，那一切不就都可以结束了？这下就连蒙卡都没有轻举妄动，他也觉得你有点古怪。正好就让这个赏金猎人上去试试你的实力。这绿毛他也是了解的，如果实力屌到爆，那我直接溜，然后找总部求援，打不过老子就摇人，这仇是一定要报。此时的你依旧是一脸淡定的站在那里，时不时的看一眼手表，身旁的2兄弟饶有兴致的看着索隆朝你攻来。而很快索隆那威势不小的攻势来到了近前，来到合适距离的索隆当即就喊出了自己的招式：迷途狩猎，3刀交叉。咱也不知道他都咬得刀，还有什么必要喊名字？穿越海贼世界，你成为正规海贼团团长，恶魔果实能力者路飞想要加入你却直接将他踢下船，只因你觉醒了海贼职业系统。想要获得碾压4皇的能力，必须严格遵守夏国劳动法，把海贼职业当成一份朝9晚5的工作。而现在的路飞只有8岁，属于童工，并且他的爷爷卡普身为现役海军中将，想入海贼这行就属于是祖上3代有案底。此时距离你出海时间还有2分半，觉醒系统的你正在幻想如何成为海贼王的男人。可系统发布的上班任务是前往村庄打劫，这是一个小海贼应该做的事情，并不是与海贼王那种高端海贼一样，也就是说自己一辈子都要干坏事。检测到宿主有摸鱼的想法，请按照夏国劳动法努力工作，旷工1次或摸鱼3次将本系统开除。这下你可是犯了难。不过这是海贼世界，只想着当好人可活不下去。按照系统的说法，自己是海贼团的团长，有着3名3胞胎手下，老大叫基本，暴力狂兼职厨师；老二叫基尔，在船上干杂货是个老色批；老三基吉，爱吃香蕉，是船上的航海士，一看就是些炮灰角色。不过你翻箱倒柜找到一把碎发枪，拿着它或许可以找到弱一点的小岛。说干就干，你带着手下来到一处小村庄前，在你下船后，3道身影也跳了下来，看着自己这边的阵容，这气势绝对没啥问题。而这时系统也传出提示，检测到宿主已经开始工作，特发新手礼包终极枪术。你的脑海里瞬间出现大量枪械知识，即使没用过手里这把碎发枪，也感觉无比熟悉。但很快你反应了过来，枪术再好也没用，后期可是武装色和见闻色的天下。不过这也算实力提升了吧？你决定打算先去村里转转，可还没行动，就看见3位老太太走出大门，每个人手里居然拿着瓜子和板凳，着急忙慌的朝着一个方向赶去，根本就没看你们一眼。以你看人的经验，这绝对是要去吃瓜呀！正愁找不到人多的地方，你招呼一声，带着手下跟了上去。此时村子广场上周围聚集着大量村民，几名壮汉正对着地上一名小孩拳打脚踢，那小孩手臂都拉扯了2米长，硬是一声不吭，嘴里还喊着不许说香克斯他们坏话。随后拿起一块石头直接砸在山贼的脸上，那名叫西格的山贼猛然抽出手中的长刀。就在这时，一道人影穿过人群，手里拿着20万贝利一把就朝西格跪了下来。在不远处，红发香克斯正看着眼前这一切，见老村长到来并未出现阻止西格，那一沓钞票还真让西格停下动作，随手将路飞甩飞，拿起一沓贝利。没在他得意多久，又是一块石头精准砸中他的后脑勺，西格彻底愤怒，举起长刀就向路飞砍去。就在此时，一道枪声响彻云霄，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，后方传来一道声音：海贼打劫！所有人统统立正，看着手握大刀的3名壮汉，周围村民下意识的往后退去。而在老村长眼中，山贼6人都有枪，这伙海贼断然不可能是西格他们的对手，趁乱把路飞带走才是正道。本就不爽的西格在分析过后，断定对面这些海贼都是姓裘，装备不好还敢挑事。不过还不等他开口，基3兄弟缓缓让开了一个身位，紧接着你拿着碎火枪出现在众人面前。当你的视线与西格对上焦之后，你的眼中突然露出一抹惊愕，然后又看到远处那个酷似路飞的小孩，这是抢劫抢到风车村了。稍微环顾了一下现在的情况，你也是明白现在进行到哪一步，那岂不是说红发那家伙就在附近？你的额头已经开始直冒冷汗，这一下搞不好可真凉凉了。一旁的基尔看你迟迟不说话，上去就是临阵起手，开口就是国粹。本来就在气头上的西格如今被骂了一顿，吩咐手下直接掏出枪来，周围的村民也是慌乱的后退，生怕误伤到自己。眼看情况对你们有点不利，基本上去就是一巴掌狠狠打在基尔脑瓜子上，让他不要再骂了。没看见对面都掏武器了，随后目光看向你，表示打不过。可在他说完后，你仍然纹丝未动，这可把基本急坏了，那真想直接把你扛回船上。但此时你露出一抹微笑，既然不能抢村民，那抢山贼总可以了吧？到时候红发还得谢谢你，毕竟这可算拯救他一条胳膊。念及此，你不再犹豫，在西格扣动扳机的时候，一颗子弹率先打在他的手腕上，
上，手腕被打穿的西格松开握枪的手，和他惨叫一比的，还有一连串枪声。不到2秒半的时间，那些山贼一个个倒下。你摇晃了一下冒着烟的碎发枪，在自己船员那呆滞的注视下，你缓慢地来到西格面前，在西格恐惧目光中，你一脚踩在他的胸口，随后缓缓将枪口抵在他的脑门上。一旁的老村长瞪大了眼睛，一个连悬赏都没有的小海贼怎么会这么厉害？而地上的路飞眼神直接就亮了起来。你的做法还真符合路飞对海贼的幻想，可最傻眼的还是你的3个炮灰船员。见自己的老大将对面制服，基尔快步来到话都说不出来的西格旁边，掏出一个闹钟拧了2圈，哐当一声砸在西格脑袋旁的地砖上。做完这一切，基尔后退了一步，你指着闹钟看着脚下的西格，贝利藏在哪了？闹钟响之前不说出来，别怪我的枪走火。看着眼前的一切，西格整个身子都颤抖了起来。可就在这时，那闹钟响了，将西格的裤子吓得都哭了起来。西格语速极快地供出了他的钱都在左边裤子兜里。听到这话，一旁基尔迅速将那还没捂热的20万贝利掏了出来。见刚刚到嘴的鸭子飞了，西格还是多少有点难受，但现在最重要的还是活命，他只好小心翼翼地问道：“大哥们，贝利你们拿去就好了，我可以走了吗？”一旁的基尔看着手里的钱异常高兴，可在他开心地数着贝利时，却听到了一声枪响。你拿起闹钟，一脸淡漠地看向西格，说了闹钟响之前都得说出来。此时周围的村民很快反应过来，这伙山贼解决完是不是该抢我们了？海贼可不会干完一票就走。可这时村长的话让这些村民低下了头，我们这里的贝利不多，但一定悉数奉上，还请不要伤人。而周围的村民纷纷将兜里的贝利拿了出来。听到这话的基尔一脸狂笑，在他们的逼迫下，村民们也只能在广场上站成一排。这一幕让路飞对你们这伙海贼的整个感官发生了变化。不远处的红发也是失望地摇了摇头，不过见你站在原地没有开口，并没有采取行动，而你赫然盯着手上的闹钟里那不断跳动的秒针，因为此时已经来到了4点59，5点准时下班也是夏国劳动法里的一种。而此时基尔准备将村民手里的贝利全部收起来，脚步轻快的他快步来到马奇诺的面前，一把抓起他手中的贝利。可马奇诺本以为面前的家伙拿了贝利就该走势，但基尔却站在自己面前不动，抬头就对上了他那已变成爱心的眼睛。马奇诺自然看出情况不妙，可基尔抬手就往马奇诺手上摸去，而这一幕当场就让那边的红发坐不住。可他刚准备闪身过去时，一声枪响再一次传来，开枪的正是你，但那把碎发枪指的方向却是基尔。很快被瞄准的基尔发出一声惨叫，基尔那摸向马奇诺的手指断了一截。大哥基本一脸慌张的来到你的面前，不搞清楚怎么回事，基尔就凉了。你收回了枪，看着基本那一脸慌张的模样，然后轻声说道：“5点我们要下班了。至于基尔，我刚刚说过这次只抢劫。”说完，你直接转头就走。基三兄弟直接傻在那里，什么情况？5点下班？海贼干活还有下班一说？看着那一个个等和他们收贝利的村民，3人心里别提多难受。没多久，4人便消失在一众村民的眼前。不大的广场此时一片寂静。我们贝利都掏出来了，打劫打到一半下班了。这些人到底是不是正经海贼？你的操作直接给他们小脑都干萎缩了。此时红发的眼睛直接瞪大，他在你身上竟然看到了黄猿的影。而此时村子周围的草地上，你的脑海中不断跳出提示：恭喜宿主完成第1天上班任务，现为宿主发放工资，获得3点身体强度1打卡点，获得技能1脚流踢技，因宿主准点下班额外奖励1身体强度。得到系统奖励后，你那仅有3的身体强度也来到了7，这才第1天上班居然身体素质翻了1倍。不过任务的难度越高，奖励就越好，想要难度提上来，肯定要去强者比较多的地方，属于真正的风险与收益并存，但还是稳妥第1位。就你这点实力，去别的地方不是找麻烦。现在首要的任务就是在东海打卡到实力充足再说。就在这时，一道稚嫩的声音在身后响起：“我想去你们船上当海贼，可以吗？”听到独特的声音，你停下脚步，转头看向跟来的路飞。